胡总他说过好多次，希望你能回家，所以他们也没办法，就想着你在工作上犯一点点小错误，就我身边所有的人都在夸他，都觉得他对我特别特别好。曾经我也是这么认为的，我一直都以为我自己过得很幸福。你的幸福也不一定全都是假象，但问题就是，我现在不知道什么是真的，什么又是假的。反正我就感觉自己好像活在一个楚门的世界，只要他在我身边，我就什么都看不清楚。所以可能只有我离开他，我才能看清楚事情的全貌。可是像他心机这么深的人，你要是想离婚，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所以我要有所防备，我要收集他婚内出轨的证据。但是在证据齐全之前，我一定不能打草惊蛇。资产配置查过了吗？他没有要转移资产。你说你本身就是一名非常优秀的律师，这种事情你完全可以搞定啊，为什么还要找我？我想尽快改变现在的处境，所以我需要一个伙伴。我们出发接妈妈去。出发！你和主任还有联系吗？我出来单干以后就很少回去了。谢谢你接我的案子。咱俩谁跟谁啊？其实我比谁都懂你。想到就送到这儿吧。你还是和以前一样，一点都没有变。走了。明月，其实你也跟以前一样。爸爸，妈妈呢？我们去找妈妈。嗯，好。妈妈，子月，老公，来，你怎么来了？看妈妈买了这么多好吃的。快来看看，还有什么想要的呀？你怎么来了？我们来给你个惊喜。真惊喜！你要买点什么吗？今天这么好啊，还来接我，干坏事了？不来接你才叫干坏事儿了。我师哥说，昨天晚上我喝多了散德性了，没有吓着你吧？我一直以为呢，一个人喝多了是不可能醉得那么彻底的，一般喝醉了说的话，也都是真心想要讲给对方听的。但只有遇到了你呀，我才知道，你是真断片啊！嗨，喝多了不都一样吗？师哥对你这么好，你可以对人好点，回头人家不理你了，我看你怎么办。不会的，他早就习惯了。
大学的时候我就这么对他，我不喜欢喝醉酒，因为我讨厌那种失控的状态。是吗？哦，我把里面的药收起来了。老公，我这2天感觉我状态好多了，身体也挺好的，睡得也很沉，也不焦虑了。是吗？对呀，老公，看来啊，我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脆弱，匆匆的事儿没把我打垮。你心情好，那太好了。哎呀，说我也不能整天都病殃殃的，是不是？老婆，我希望你每天都能开开心心的走出来。嗯。Lighten up, take me on your magic river. Tell me all your dreams align. Sign me up and tell me about the people that you know. 老婆大人，看着你心情一天天的变好，真为你高兴。干杯！干杯！开动吧。嗯。老婆，想我吗？难怪今天要请我吃烛光晚餐呢，原来是别有用心啊！这叫用心良苦。给你看这个。这什么呀？哎呀，我今天呀去挂了一个孕检，我就想着嘛，既然我们都已经准备要了，那我就要做好准备。这种事儿永远都准备不好。子渊小的时候老生病，我当时就怀疑肯定是我没有做好检查。我现在年纪又比那个时候大了，我们还是准备准备，万无一失。好，都听你的。老婆，我特别怀念子渊刚出生那2年。那时候我心里觉得特别踏实，特别满足。不管我在外面有多累，只要一回到家看到你们，我就立刻活过来了。我好想再回到那时候的生活。等你生下2宝，咱们一定比以前过得更幸福。李律师，第一，导致葛先生和赵小姐婚姻破裂的过错方在葛先生，赵小姐并没有任何的过错。第二，由于葛先生的种种过错，他已经不适合再抚养2名子女。双方子女年纪尚幼，赵小姐完全有能力抚养2名子女。第三，关于双方分割财产的协议，并非只是单纯的忠诚协议，而是葛先生预先承诺的，在其违反忠诚义务情况下的财产分割协议，其中所有关于财产分割的约定全都是有效的。赵小姐完全享有所有财产分割的权利。当然了，虽然葛先生存在着诸多的过错和恶习，但他毕竟是孩子的父亲。赵小姐考虑到孩子的身心健康，还是愿意尽量的配合和保障葛先生及其家人的探视权。
这完全不会影响到他们和孩子的亲情。葛先生如果坚决不同意，那我们也不建议法庭上见。那这些证据，我们肯定是要提交给法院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些有关于葛先生恶习的画面，您看了之后可能会感到不适。到时候，这些证据也会呈现在大庭广众之下，由您来质证，法院来调查。咱们今天的调解是不是可以到此为止了？哎，穆律师，我看有争议的地方，我们还可以再谈谈，好不好？啊，李律师，律师固然是我们的一份职业，但它也代表着正义。田秋子的那套公寓是他早期自己贷款买的，胡成并没有出资。目前来看，这两个人共同出现的地方就只有在工作场合，并且也没什么不正当的行为表现。看来，这两个人都挺谨慎的。要不，你再给点压力？胡成这个人挺敏感的，如果我用一模一样的伎俩，他很快就会发现的。我记得之前我跟胡成出去的时候，我发现他不是很会用手机去订酒店的，他出差的时候一般都是他助理去订的。也许我可以想想办法，从他助理那儿打听点什么消息。你们最近相处的如何？他还等着要二胎呢。那你怎么办啊？当然是好好配合他了。老婆，看什么呢？看这么认真。我在看《生娃攻略》呢。哎呀，这瞎看什么呀？不用看，咱们自己攻略。老公，明天请个假呗，我挂号了。挂什么号？给你挂的号啊。哎，你不是已经去医院查过了吗？说没问题，给我挂号干嘛？对呀，我跟医生说了，然后医生了解了一下你的情况，他就说，像你这种长期坐班的，一直坐着，又不爱运动，然后又经常应酬喝酒的，肯定质量不太好。什么质量？小蝌蚪的质量不好。哎呦我去，你能想点好的事儿吧？不是，老公，这个很重要的。我们都已经想好了要二胎了，那我们肯定得做好准备啊！万一这生来的孩子不健康怎么办？你必须去啊！你别瞎折腾了，我觉得我准备的挺好的。你这个年纪的男人，多多少少都有点问题的。你才有病呢！好，你要是实在不想去呢，也行。那你就把这些吃了，这是番茄红素、叶酸，还有锌。医生说了，你们男人啊，比我们女人吃的一点都不少，毕竟质量还是取决于你们嘛。你叫我吃这么多要干什么呀？你才有病！你这吃也不吃，你去也不去，不行你就去一下男科嘛。不去。哎呀，你知道我今天去的时候男科有多少人吗？那排队的人乌泱乌泱的，人家都列队欢迎呢。你要是明天去的话，没准还能碰到你的同事呢。到时候打个招呼，互相还做个伴儿，多好啊！你说是不是？你还睡不睡了？晚安。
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这是我跟你过的第一个生日，一定要有特殊的纪念。远吗？你先睡会儿吧，到了家。不行了，睡了。快睡吧。沐晨，到了，醒醒。怎么来这儿了？你怎么知道这儿的？我说了，要有特殊纪念意义嘛。干嘛？我过生日你还要生气啊？我就是觉得照片挺美的，所以也想来看看。我是不能来是吗？来了。哦，月姐，哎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还专门让你跑一趟。哎，进来吧。月姐，我就别进去了。没事，进来，不用换鞋了。哦，好啊，月姐，先来喝杯水。哎，好。坐这儿吧。哎，月姐。啊，谢谢月姐。哎，吃点水果。啊，月姐啊，月姐，我要知道您腰疼的这么厉害，我早就送过来了。哎呀，没事儿。老是听胡生讲，说公司里大大小小的事情，要不是有你在，有你这么得力的助手，他早都忙得晕头转向的了。啊，没有，月姐，其实是胡总能力强，公司大大小小的事儿吧，他都亲力亲为，而且处理特别好，我们很佩服他，他真的是太厉害了。哎呦，他哪有那么厉害呀？前两天我们出去的时候，他都不知道怎么订酒店，在那儿忙活了半天啊，最后还是我订的。啊，那倒是，胡总出去的酒店吧，都是我帮他订。哎呀，有时候我真不知道，你说他这谈生意，到底是真出去谈生意，还是找借口出去玩啊？你看这次不也是吗？那这一边打球一边谈生意，能谈得好吗？也是啊，你说这在海边怎么打球啊？嗨，那谁知道呢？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跟胡成说，让他给你涨工资。啊，谢谢月姐。哎，月姐，路上小心啊！哎，月姐再见。抱歉，
这种时期还硬把你拖出来，我实在不忍看你每天把自己关在家里面。这真美啊！从今天起，我就是你的家人，我会永远陪伴你，保护你，我发誓。我会一直都在。喂，我刚才从胡成的助理那儿套出了胡成出差经常去的酒店，一会儿整理好了我发给你啊。太好了，那你赶紧发给我。有一个酒店，胡成和田秋子现在应该在哪儿？在哪儿？我马上让小婷过去。我从来没见过这么美的日落，这个生日值了。其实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但今天是我过生日，先不说了好吗？你真的不应该选择这个地方，真的不应该。我小时候过生日，只有我奶奶陪我过，我父母从来记不住，每次都是我奶奶在电话里提醒他们的，他们才会寄一个礼物给我，因为他们只记得自己第二个小孩的事。你是说你父母在婚后生的后面的孩子？嗯。虽然我爸妈每次送我的礼物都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，也挺破的，但我还是特别珍惜。我把每一个礼物都当做一个宝物一样对待。但是后来，到我7、8岁吧，我才意识到，那些礼物都是3、4岁孩子的玩具，那是他们第二个孩子不想要、嫌弃的东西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可怜啊？我会送你
只属于你的礼物，只属于我的。我想要的只有你。你好，我想办张会员卡。好的，请您先填写申请表。谢谢。你好，咱们酒店都有些什么房型？先生您看一下，这是我们酒店的房型。好，谢谢。小姐，您的卡办好了。谢谢。所以这张钻石会员卡，除了你说的88折，还有就是有优先房间挑选权，对吧？是的，您放心，这些权益都会保证您的。谢谢。先生。好，谢谢。没事。田秋子充了20万，办了一张酒店的会员卡，说是送给男朋友的礼物。他应该知道我们去过哪儿。那他什么意思啊？是抹杀记忆，还是宣示主权？他的占有欲太强了，顾城选错人了。我真是一直都理解不了，那些男人，他们怎么能带情人去跟自己老婆曾经约会过的地方？他们但凡动动脑子，花点心思，也不至于给妻子和情人送同样的礼物，去同样的地方吧？我还以为像胡成心思这么缜密的人，不会犯这种低级的错误。他是很缜密，但是他和所有出轨的男人一样，傲慢且自大。不管怎样，这张会员卡可是重要证据，最好能想办法把它拿到手。你什么时候办的卡呀？刚退房的时候。就是怕我很不高兴。我花了我自己的钱。你是不是一直在试探我的底线？我过生日，我给自己送个生日礼物，不可以吗？我说过，你的生日礼物我送给你。可我不喜欢总是花你的钱。立马是你的生日，我真的很喜欢这儿，我也希望这里能拥有属于我们2个人的记忆。我也希望你下次来海边的时候，能记得的就只有我。
李老师啊，我是子渊的妈妈。对，子渊水壶不是放您那儿了吗？本来说好了周一过来拿的，结果他今天非闹，非要喝那个水壶。那要不您帮我闪送一下吧，一定要到付啊，千万别跟我客气。好，行，周一见。老师拜拜。老公回来了。哎呀，咱家网又坏了，有时间你帮我看看呗，就在那儿。找人过来修一下吧，3天2头坏。辛苦了，喝杯水。谁呀？快递呀。子渊呀，把水壶落在幼儿园了，我让老师给他送一趟。哎，您好。哎，您好，姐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家本来信号就不好，这网还坏了，我是支付不过去。要不这样吧，现金行吗？可以。行，谢谢啊。那好，谢谢啊。您拿好，姐。乱花钱吧？你这么聪明的人，还能被人忽悠啊？可能我内心深处就是想被他忽悠了，毕竟这个地方对我们来说很重要。老公，没想到你和我想的一样啊！我也觉得这个地方对我们来说很重要。你还记得那个时候，我爸走了，你在这个海边陪了我很多天。我说，我只有一个家人了。你说，你也是我的家人。我说，我再也没有一个完整的家了。你说，我给你一个完整的家。所有的事情我都历历在目。老公，这个地方对我们来说真的很有意义。看来这张卡真是办对了。过2天，咱们带上子渊一起去故地重游，好不好？老婆，
别难过了。你是不是想起以前的事儿了？我答应过你的事，我对你的诺言我都没有忘记，我一定能做到。我永远对你好的。